如果你的视频加一点简单的音效设计，那你3000的工资可就是3万了呀。今天整个音效的极限挑战，用生活中常见的声音来把究极卡点。为了录制高质量一点的声音，我今天花重金。我想找个录音，我们这边连人带设备是3000一天。于是我和今天的录音师一拍即合，诺亚迷你直接麦克风，咱也自带设备，开盖直连，为啥没有呢？手机直插，抓紧出发。那么现在咱们就收获到了吱嘎声，然后把它丢到软件里，随便拉一个 S 型，它就有调了。那么接下来咱们去等一下，还有更炸裂的手法吗？放最后。以前我做视频呀，都是在桌子面前，但是现在呢，这不就可以放飞自我了吗？放飞，没掉，自带设备，还带司机钩。一首歌的时间，我们就来到了小树林儿。为啥来这儿呢？禁止扰民。这可不是我用剪映来编的事。在接收端双击就行了。咱自带设 AI 辨识。咱们现在把它，拿一个下来，给它夹在排气筒上。1000cc，586匹马力。这一套咱录下来，这个麦克风的降噪还是可以的。没开降噪是这个样子，开启了3级 AI 智能降噪是这样子。咱自带设备带 AI 降噪，多离谱。那所以声音设计就 so easy 啦。咱们把录好的音效放进来，掐头去尾，剪掉没用的部分，然后再加一点点的细节。自带设备确实